因为很多网友听到他的这个指控了之后呢，其实第一个反应是觉得我们的国家机器怎么会这么烂惨啊？烂惨到竟然有这么多好几个跟韩国有关的都可以跳出来说被监听、被监控。你看韩国瑜自己讲说被人家在车上装了追踪器，但在更之前，韩国瑜本来就怀疑什么呢？办公室里面也被人家装了监听的东西嘛。对。可是问题在于都一样没有证据，因为如果有证据早就提告了。但问题是除了韩国瑜之外呢，他旁边的人包括像潘恒旭。他说他的车子也被跟监啊，然后像谁，像李嘉芬，他也说什么呢？他也说啊，国家机器真的就是在监控他们，然后还讲出什么呢？讲出说啊，他的家人呢，因为看到上面的无人机，所以呢，连这个吃睡都吃不好，看到这无人机呢，老人家连散步都不安心。但问题是，你就觉得奇怪啦，这无人机是哪里来的，在干什么事情的？你有这么笃定它的用途吗？那第二个是，你也看到李嘉芬直接指控说。这个狗仔跟拍一天的价码要20000块，这么贵的价格呢？只有什么国家机器才出得起，我们家是出不起的。但问题是，当李嘉芬、韩国瑜、潘恒旭接连讲完这些话之后呢，网友当然就帮你去办案啦、啊。为什么？帮你确认一下这些事情做得到还是做不到嘛？看看我们的国家机器有没有这么烂惨？因为如果这么烂惨的话，那就真的很紧张，这叫国安问题，是不是？一个国家连监听监控都做不好，还可以被韩国瑜抓到？结果网友查进去之后，发现有很多奇怪的点。第一个奇怪的点是什么呢？我们给大家看。一个是李嘉芬在讲说，哎，他们不是看到无人机吗？可是我们都知道李嘉芬他们家，各位可以看这个照片哦，这是他们农舍外面一大块叫做田，是不是？对。那然后我们知道云林的县政府跟农会他们在推广一个东西，叫做什么呢？叫做用无人机来撒农药嘛。那所以你外面那个田到底是不是用无人机在撒农药？你马上先确认一下，你们跟现在的云林县政府不是很熟吗？所以那个无人机到底是不是在你们家豪宅农舍外面的农田上面撒农药？你总可以确认一下吧。对，因为你确认完之后也让你们家的长辈安心嘛，他就不会觉得说我被监控，所以吃不好睡不好，觉得很紧张嘛。这是第一点。第二个是什么呢？第二个是你今天讲到这个行情表哦，你说一天20000块，可是大家就会很好奇啦，这个不需要到国家机器嘛，因为台湾的征信社都有这个行情表嘛，而且台湾的行情表好像也没有这么贵，说一天要多少呢？一天要20000块，给大家看哦，这个是我们在网络上抓到的台湾的征信社的报价，所以各位可以看到，民间征信社最常拿来做是什么？抓奸嘛，抓猴嘛，怕老公老婆有外遇最多嘛。所以各位看上面的价格是多少呢？3天20000块，然后7天40000块。如果你有特殊的要求的话呢，他在看要不要再增加价格。然后下面你可以看到这个什么外遇抓奸、行踪调查、塑形调查，一个月价格15万。各位，你会发现这种事情需要国家机器吗？不用吧，你委托一个民间征信社也可以帮你做。最重要的是。它的价格还不用像李嘉芬讲的一天20000块这么贵，它的3天只要20000块就可以了。所以问题在于说，当这些东西网友都帮你抓出来去办案了之后呢，发现你讲的事情好像跟现实也不太一样。所以在这里面问题在哪里？你要去指控国家机器监控你，那你要先提出证据嘛。因为一个会用监听监控的方式去监听他的民众，而且是非法的情况之下，这个政府是要垮台的，这个政党是要垮台的。所以问题在于说，那你这么严重的事情，你总要拿证据出来吧。可是我们刚刚看到的是什么？今天不管潘恒旭、李嘉芬还有韩国瑜都拿不出证据啊。那在拿不出证据的情况之下，你要怎么构成这个所谓的指